王哥哥，宝娜好疼啊，都动弹不得了。原谅宝娜不能动，你要不过来看看宝娜？既然如此，你多休息。公主多保重。波王哥哥，哎呀，我好疼！波王哥哥，你说他们两个人是同时坠吗？没错，而且公主一直在强调，她和郡主所受的伤是不分宣制，都是一样的重，一直不断的在重复。而且她刚刚喝的那碗药，如何？并不对症。博王哥哥，该不会真的移情别恋了吧？不会，他是最爱本公主的。禀公主，博王殿下正往这赶来。哎呦，好疼啊！太疼了！博王哥哥，我就知道你是关心宝娜的。我的脚好疼，没办法下床了。你来看看宝娜好不好？听闻公主的坐骑冰儿，乃是公主的心爱之物。博王哥哥，你真了解宝娜。没错，冰儿是我从小养到大的，我天天陪着她呢。但本王不得不杀了刺马。冰儿，看公主的步伐，不像是受了伤。我喝了汤药，自然好些。公主服用的汤药，根本就不是对症的伤药，只是一般的补药。那是太医开的，我怎么会知道呢？你自然不知道，但是本王问过公主随行的太医，还有养马的羽官，万万没想到。对，本公主根本没受伤，还有马摘星落马也是本公主指使的。但那又怎么样？你们这里上上下下还不得乖乖听我的，把我封为上宾？你为何要伤害摘星？因为这个，你明明就该喜欢本公主，为本公主神魂颠倒，但你却把这个香囊送给了马摘星。本公主到底哪里比不上她了？你根本没有一处可以与她相比。摘星是本王未过门的王妃。果然，国王这些天看似对摘星冷漠，但处处显着关心。本公主早该猜到，你们两个关系不单纯。公主可知，她的腿有旧疾，若再伤，极有可能不良于行。我不知道，她又没有说，怎么能怪我？你当然不知道，因为你的眼里只有你自己。难道你不是？你难道不是为了借兵才处处讨好我？如果真的要利用公主借兵，数年前早该利用。把公主留下，不过是看在两方邦交，以及摘星为人善良，不愿公主败兴而归。只是本王没想到，摘星会因此受伤。国王好过分，你的心里从来都没有本公主，全部都是马摘星。公主所追求的感情，本王无法苟同。你设计令摘星受伤，本不该轻易放过。但隐瞒公主婚约，是本王有错在先。恩怨就此两清。莫萧，公主的情谊，本王只好原封不动地退还。你自始至终都没有想要打开我用心准备的礼物，就毅然决然的要退还。本公主从未受过这样的羞辱，我要你们所有人为此后悔。来人，打开！你看清楚，你藏起盟书，意欲何为？我曾暗示过国王，这锦盒里装的礼物是无价之宝，若你对宝娜有一丝诚意，便会重视那份礼物。没想到你却不屑一顾，不管是对那份礼物，还是我的真心，
既然博王不想要，借兵势如登天。住手！公主与博王的恩怨与国事无关。谁说无关？若真借兵给你们，对本公主有何好处？若兵借成了，你和马摘星便称心如意，我仍旧得不到你关爱的眼神，那还不如两败俱伤。我原本以为公主只是小孩心性，对公主一再忍让，没想到公主自毁盟书。公主如此荒唐的行径，我明日便启奏陛下，让大王来给个说法。你住手！冰儿无罪，本王未杀。你还骗我！本公主一刻都不想再在这鬼地方。我一直在这守候，未曾变过，像10000年前那一颗星球依旧在闪烁，你从没放弃的我，望穿星空，你的目光中坚定而温柔，想对我诉说你受委屈了。原来今晚是七夕，对不起，星儿，本王有悔，没有早点发现楚葵的阴谋，请让我守护你。叶莎的罪行，我替他们赎。停！干什么的？下马说话！别挡路，让本公主出城。深夜出城，姑娘可有令箭？令箭？哪来的黄毛丫头？没有令箭也敢在这撒野啊！令箭是吧？来，拿给你看。真的有令箭？我要戏弄本将。这个令箭的滋味不错吧？住手！出城！快回家！有埋伏，保护公主！什么人？别挡路！有请姑娘，乖乖的跟我们走一趟。放肆！抓那个女的！看来这中原除了瞎了眼的博王外，也没什么英雄好汉了，全部都是蒙面小贼。
是拿多少银子，干多少事儿。剩下的都交给你们了。冰儿，我们走。别让那个女的跑了！哎呦，腿疼！一群窝囊废！三弟，大事不好了！昨夜宝娜公主怒气冲冲，硬闯城门，还打伤了将士。她不是应该跟你共度七夕的吗？怎么会带着护卫闯出城去了呢？主子，都怪属下失职。公主跟主子不欢而散之后，吵着要回行宫，还不许属下跟着。没想到她竟然会不告而别，还请主子降罪。公主往哪个方向去了？往城东去了。三弟，公主无论如何都是大王的爱女，我们万不可有失啊！公主虽然无礼，但咱们不可失了礼数。我已经派人去找了，可公主只听你的。三弟啊，你赶紧去找吧。海蝶留下。郡主。二哥，方才你说宝娜公主负气离开京城，她不是应该跟博王殿下一起过七夕的吗？海蝶，你可知究竟发生了何事啊？启禀二殿下，郡主，昨晚博王殿下为了郡主受伤一事，不惜开罪公主，公主一气之下烧毁盟书，负气离去，走的时候还打伤了几个兵。前方有血腥味，大家留意。哎，咱主子就是厉害啊！每次在几里之前，就能嗅察到血腥异味。只是这公主所在处，怎么会有血腥味？驾！主子，这些人都是公主的侍卫和婢女了。那公主呢？公主的护卫无疑都属上乘，可这两个人却被一刀毙命，足可见，杀手并非平凡盗贼，而是江湖上的顶尖高手。主子，那依您看，公主会不会？此事并不单纯。啊，这全都是公主身边的人呐！怎么会这样？
殿下，老夫听闻，昨夜是你与宝娜公主发生过争执，使得公主一气之下连夜出城，才会遇到此番的袭击。国王，若非你开罪我家公主，她怎会离开？我家公主住在你王府，却出了事，就算你贵为皇子，也难辞其咎。追究本王罪责，不急于一时，找到公主才是要务。怎么？想开战吗？是你对博王殿下无礼在先，若再往前一步，休怪我们。退下。是，主子。国王，我家公主若被伤及一根汗毛，大王必会发大军而来。护卫长莫急，我们定会找回公主的。三殿下，陛下有令，命你和护卫长二人火速回宫觐见，寻找公主一事，由臣即刻接手。走。你说契丹王早已答应解兵？是，宝娜公主在大王面前多次请求，对博王用兵大有信心，大王这才同意借兵。公主此行特意将借兵盟书放在画轴的锦盒里，盼望博王打开礼物之时发现借兵盟书，就此感念公主。不料博王昨晚却看也不看就突然退还。公主倍感羞辱，这才会愤而烧掉盟书，离城出走。如今公主下落不明，大王若知晓此事，不仅借兵成空，双方关系必就此成仇。博王，朕让你好生款待，你却逼得他半夜负气出城，你这是在抗旨啊！父皇，人是因儿臣丢的，一切后果，儿臣会承担。一定会找回宝娜公主。哼，你可真会演戏呀！陛下，我们现在已经不信任博王了。博王触怒公主，犯下重罪，万一找不回公主，他极有可能就此逃窜无踪。请陛下下旨，将博王收入大牢候审，并由我们自己的武士看守，以防生变。禀父皇，丞相大人此刻正在尽心竭力地寻找公主下落，相信很快就会有好消息。儿臣愿与丞相联手。允王听命，你等务必找回公主，切莫让双方关系生变。儿臣领命。国王，倘若公主找不回，朕也不能徇私。叛国误事，就是你的领死罪名。儿臣愿意受罚。来啊，速将罪臣博王收入天牢。是。什么？殿下被押入天牢了？什么？陛下已下旨，万一宝娜公主遭遇不幸，主子必须一命抵一命。郡主，事情还没到最坏的地步，我和莫萧也会派人上山找寻，还请郡主放宽心。没有头绪的乱找，与等死无异。郡主言下之意是不用救主子了吗？也是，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大难临头各自飞。
更何况郡主和殿下还未正式成亲。海蝶，别以下犯上。我说错了吗？主子是为了谁才会得罪公主？又是为了谁才会愤然退还礼物？主子才刚入天牢，郡主就在这儿冷言冷语，急于过河拆桥。海蝶替主子不值。海蝶，你在说什么呢？啊？那公主是我们家郡主赶走的吗？自从那个公主来了以后，我们家郡主受了多少委屈？为了殿下，她受了那么多委屈，她说什么了？你在这说什么呢？马静，住口！郡主，我把丑话说在前面。如果主子有什么万一，你们主仆二人谁也别想好活。海蝶，少说一句。马静，收拾东西，立刻出门。不是郡主，为什么呀？眼看大难临头，跑回边关找你的马家军当靠山去啊！快走，不送。要你送？不是，郡主啊，咱们真的要走啊！走，别再耽搁了，我要立刻进宫觐见陛下，想办法救出博王殿下。郡主，快！听到没？听到没？这才是城主的好女儿。还有博王的好王妃。马静，来了。主子此刻四面楚歌，朝廷上下无人不趁机对他落井下石。如今真心为主子着想，又能在陛下面前说得上话的人，也只有郡主了。摘星叩见陛下。你要请旨，一同找回宝娜公主。望陛下恩准。此次宝娜公主夜奔出城，博王殿下入狱，摘星同样有责任。摘星盼望戴罪立功，尽快安然找回公主，救出博王。找回宝娜公主一事，这已命二殿下和丞相去负责了。不过，郡主聪慧，8年前更是破了夏侯义一案，朕至今印象深刻。眼下正是用人之际，朕就破个例，让你率100名皇城禁军，速速救回宝娜公主。多谢陛下。起来吧，起来吧。哎呀，你若能找回宝娜公主，便是朕要谢谢你了。朕也知道，公主对博王百般的纠缠，不知分寸地烧了盟书。但是涉及到公主的安危，何有真？哎，你知道，朕是最痛恨受人摆布的。但是此次，朕身不由己。若是不能救回宝娜公主，那朕只能牺牲博王了。摘星定不会让陛下痛失任意皇子，只是小女有一请求，望陛下成全。说吧。摘星希望能入大牢，见一面博王殿下。宝娜公主遇袭之地，博王殿下乃第一个赶到。殿下既然到过现场，必然能察觉出蛛丝马迹。摘星需问一问殿下，获得更多的线索。就算是朕让你去见了博王，只怕那护卫长不会放心啊。陛下，就算护卫长心存不满，刻意刁难，摘星也有办法说服他们见到殿下。
国王乃朝廷要犯，任何人不得探监。马郡主，请回。你可知郡主乃是未来的博王妃，还敢有所刁难？哼，说句难听的，找不回我家公主，你们从此还有没有博王，都不好说呢。我们与护卫长一样，同样希望公主可以平安归来。眼下该做的，不是相残，而是齐心协力。好听话谁都会说，郡主，不要白费唇舌了，请回。既然这样，那我与护卫长做个交易。若是你让我进天牢见博王一面，明日午时前，我定寻回宝纳公主；否则，摘星任凭处置。如何？两命相抵，这个代价不算太差吧？既然郡主这么说，那就请吧。一起死，难道是郡主想要的？我想要与博王一起死，但我更想要的是与殿下一起活下去。我都听海蝶说了，殿下是因为担心我的伤，所以才立言斥责宝纳，坦诚赐婚，退还礼物。得知你所做的这一切，我还能置身事外吗？郡主误会了，我斥责宝纳对你的伤害，只是因为你是博王妃，保护朝廷的声誉而已。那殿下放在我手心的香囊呢？也仅仅因为我是博王妃吗？我已经向陛下请旨，连同陛下的禁卫军一同寻找宝纳公主。不准去！我人在大牢里，没法护你周全。那就让我来保护你。无论多危险的事情，你都为我做过，不是吗？在我并非博王妃的时候，你就从通州少主的手里救了我，并且为我身负重伤，也为了我的救急，在大雨中斥退重重禁军，抗命带我离开。更破例，让我进入你的别院，安慰孑然一身的摘星。而此时，更是因为我身陷大牢。就算你为我做的这一切，仅仅是因为我是御赐的博王妃，那也没关系。我一直在这守候，未曾变过。不是每个女人成为本王的王妃，都能让我如此在意。只因为你是马摘星。望穿星空，你的目光中坚定而温柔，想对我诉说。等我。
的七夕的礼物。等救出宝娜公主，我要你亲自送给我。你的脾气一旦决定了，只是比宝娜还难劝。此次前去，带上文衍、莫萧、海蝶，你一定要小心。抓走公主的人武艺甚高，公主身边的护卫个个被一刀致命，注意安全。多谢殿下提醒。我还需要你身上的一样东西，作为我此行的护身符。我要你的血。郡主，郡主，郡主，怎么样？这个是你让我带的，公主最爱用的花月胭脂。这，依郡主吩咐，带来伯军中的战狼。郡主小心，战狼虽被驯化，但他只听主子的，唯有主子才可以亲近。只听伯王的话。要驯服一头狼，就要有本事赢它，它才会臣服于你。去吧，本王等你的好消息。现在我们要联合救下伯王殿下与公主，带我们去找这个味道的主人，宝娜公主。原来胭脂的用处是这个，胭脂的香味和宝娜公主身上的气味相同。战狼通过嗅觉，可以在荒郊野岭找到宝娜公主。莫萧，打开牢笼。是。季中兄，你的。怎么样，季中兄啊？此次啊，全靠你压阵，咱们才能顺利的抓到这姑娘。来，我敬你一杯。那这样吧，3天之后，我多拿一点银两，也算是对我一点补偿吧。季冲兄真是快人快语啊！不，我这是实话实说。季冲兄啊，这雕是你的？他叫追日，是我的兄弟。他呀，就像是我的天眼，能帮我掌握周遭百里的状况。这是什么状况？这就表示敌人在周遭了。啊！追日，要不然你先走吧。这可有趣了，听这狼嚎，看这杀气，这匹狼怎么像是来寻仇的？郡主，你摇这个铜铃是没有用的。这战狼啊，它又不是以前的狼崽，怎么可能听见铜铃声就回来了呢？我摇铜铃，是羁绊战狼可以闻到殿下的气味，然后回来。可是这么远，它能闻到吗？
再找一处安全所在。能够号令这只狼的，肯定是个高手，不一次解决，恐怕后患无穷。你们先走吧，我最期待的就是跟高手过招了。我这个人不喜欢被人穷追不舍的感觉。好，那就有劳吉兄兄了。放心，我最爱做的就是给人惊喜。走。在那边，郡主，你们看，那好像是公主的马。的确，是公主的马。公主，这究竟是何情况？冰儿，你还记得我吧？我们是来救你们家主人的。你也很担心公主，对不对？没想到号令那只狼的，竟然是个女的。冰儿，你是怎么回事啊？鼻息为何如此烫手？呼吸为何如此急促啊？冰儿，这匹马中了剧毒，表面虽无异状，其实毒素已深入心脉。只要奔跑超过5里以上，毒素就会扩散全身而亡。那会是什么样的贼人对公主的坐骑下此毒手？宝娜公主是爱马之人，而且马儿都在行宫的马厩里照料着。公主行宫戒备森严，而且寻常人根本难以进入。寻常人难以进入，那除非是什么？没想到居然被殿下料中，宝娜失踪并非意外。细想对方若是临时起意的贼子，为何只杀婢女和侍卫？分明是知道公主的真实身份。所以，宝娜并非失踪，而是被绑架了。绑架？没错。而这起绑架，只怕是内贼通外鬼。若是往内贼方向推论，那么整件事情就完全可以说通。贼人担心宝娜公主的马快，所以先对马下手，等到公主出了皇城，再将其掳走。看来是有人精心策划的。哎，那这么说来，如果有内贼的话，那这个内贼是谁啊？公主的爱马安置于行宫的马厩内，向来由谁掌管，并且又能精准地掌握公主到了之后的一举一动。如此说来，是二殿下一头。谁？二殿下？当务之急是先找到公主的下落。至于内贼是何人，允王府人马众多，二殿下未必涉及其中，一切尚难定论。等救下博王，咱们再做打算。天快黑了，天黑之后就更难找了。咱们加快速度，继续搜山，看看能否找到其他的线索。是郡主。不能让这群人坏了这笔买卖。我得保住远王这个大财主。哼，真相如此有趣啊！此女竟能洞察这背后的庞杂，她究竟是谁？郡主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大家小心，这附近还有好多毒蝎。眼见美人命危，我实在忍不住，只好英雄救美喽。多谢相助。但你是何人？为何在此？在下吉冲，是一个拿钱办事的赏金人，而我，也该是你们要找的人之一。日前，京城有一个神秘雇主，以天价聚集了皇城一带的顶尖江湖客，要我们联手做一桩买卖，目的是掳走一个出城落单的姑娘。哎，别！我早跟那帮人闹翻了，势如水火。当他们将人绑回的时候，我才发现，
他们绑回来的竟然是一个契坛小姑娘，这大大违背了我做人的原则嘛！正当我要退出时，那帮江湖客竟然翻脸不认人，要杀了我灭口。那你怎么没死啊？天意呀！哎，正当我们要恶斗时，突然出现一只凶猛的狼，紧紧地盯着我们。众人赶紧撤离，我则趁乱躲到那棵大树后面藏个安稳。哎呀，我若不是看见这位姑娘险些被他们布下的那些毒蝎咬伤啊，我本打算自己睡个饱觉，独自下山的。这年头，当个好人不容易哦。多谢壮士侠义相救。我是马摘星，我们来自博王府。如真像你说的那样，那壮士是否愿意将功赎罪，助我们找回你掳走的那位姑娘？只要有钱，我什么都愿意帮你做。那票人目前正前往凌云寺栖身，你们若脚程快，再抄个小路，便会有机会半路袭击他们。若你所言属实，则相助以救命之恩，摘星必报。走，谢了。往凌云寺方向走。放我下来！闭嘴！放我下来！要是再出声，再多说一个字，我就一刀把你舌头割下来，让你吞下去。说到做到。老大，别跟他废话，前面就到凌云寺了。等会儿咱们用迷药把这丫头迷昏了，怎么样？赶路！好。公主没事吧？公主，你没事吧？你们怎么现在才来？这帮贼人竟敢对本公主大不敬，一个都别放过！好，公主，此地不宜久留，咱们先回去吧。我不走！你们先把这些贼人抓起来，让他们不得好死！饶命啊，公主！饶命啊，公主！公主，你给我起来！公主，刚才就是你打我！公主饶命啊！公主饶命！公主饶命！公主！好剑法，蠢啊！是不错，但还比不上你家郡主以命救人的果决啊！公主，可有受伤？没事吧？你没事吧？啊，我没事。没事了。没事的，没事的。虽然你立了功帮了我们，
但是你牵扯此件朝廷重案，必然知晓些内幕，所以我们不能放你走。你再多架我几刀，我可就爱上你了。哦，都住手！郡主，虽然他也涉案，但若不是他提供线索，我们也不会这么轻易的成功。说起来，他也是将功补过，不应该以罪犯视之。至于他知道多少事，我相信他是愿意说出来的，因为这也将是他不被降罪的条件之一。我说过了，雇佣我们的人，我也不知道是谁。不过，明日申时，他会依约出现在南坡上的山神庙，接走公主。换而言之，明日申时，谁出现在山神庙里，谁就是真凶，不是？海蝶、莫萧，你们赶紧去山神庙部署，准备明日抓人。是。走。多谢相助。其实啊，我一直在等着你来谢我，险些等得有些不耐烦了。你这人说话还真是毫无保留啊！我要是有所保留的话，刚刚那一箭不射出去，你恐怕就不能活着站在这里跟我说话了吧？那倒也是。我看得出，我们俩是同一类人，都会拼尽一切，不会有所保留。你和我才相识短短几个时辰，你就知道？方才你拼了自己的小命不要，也要用肉身护着公主。这人呐，什么德行，什么面貌，死之前看得最清楚。其实我是不想死的，我答应过他，一定会平安回去的。不想死，若不是因为我，你刚刚已经足足死了2回了。这笔账怎么算啊？来，签个字据。看来你是早打算向我讨这个人情了。我可不做亏本的买卖。可是这上面只有一个欠字，是欠什么呀？我若帮的是男的，一律用银两计算；若是女的，就随她开心吧。你想还什么，就还我什么吧。那你之前帮过的其他女子，都还的是什么呀？还过一些美好的时光，还有一些不可告人的细节。走了。哎，那我要怎么找你，还你人情？我有你的欠条啊，想要债的时候，自然会来找你。真是个奇怪的人。郡主，公主的心情已经平复了，应该将公主送回宫去了。启程，回皇城。是。马摘星，你把本公主漂亮的脸蛋给遮起来，又像贼一样偷偷摸摸的把我送进宫，你是在整本公主吧？是谁说过对自己的救命恩人会言听计从的？难道宝娜公主是要说话不算话吗？摘星郡主，参见陛下。免礼免礼，郡主，你果然
没让朕失望啊！啊！嗯，哎，陛下，此事并非摘星一人之功劳，是博王府上下一心，且有陛下派兵相助，所以摘星才会如此顺利地找回公主。公主，你不是有话要跟陛下说的吗？请陛下原谅宝娜的任性妄为，先是烧毁盟书，后又不告而别，害得你们劳师动众。宝娜还请陛下恕罪。公主的肆无忌惮，确实引朕不快。但是朕的不快，不会向你讨回的。要讨回，你要去找你们的大王啊！哈哈哈哈哈！啊！哎呀！父王早已答应要借兵，请陛下别挂心。待宝娜回去后，便会自行向父王请罪。马郡主，朕不解，既然公主已被救回，为何不让朕声张此事？你可知丞相等人仍在找寻公主的下落？请陛下见谅，因为抓走公主的幕后指使者尚未知道公主已被我们救出，所以幕后真凶极有可能按照之前的计划行事，于明日申时出现在南坡山神庙，而博王府诸人也已设下天罗地网，势必抓获此人。幕后真凶？难道是内贼？陛下英明，正是怕如此，所以才委屈公主掩面进宫。哼！日防夜防，家贼难防。那自明日起，宝娜公主就待在宫里，莫要轻易涉险啊！多谢陛下。郡主啊，明日捉拿内贼，朕一定派一个得力的大将前往助你。你们两个一定要把这个内贼给朕拿下。是，多谢陛下。去吧，带公主下去吧。恭送陛下。马摘星，你可别再莽莽撞撞、神志不清、奋不顾身了。明日你可要全身而退，知道吗？这是命令。还有，本公主还有话要跟你说，你可得给本公主好好活着。摘星明白了。对了，公主，还有一事，摘星需要你的帮忙。你说。我与公主的护卫长有一个交易，若是今日午时尚未找到公主，便以命相抵。这家伙还真是有样学样，跟本公主一样无礼。这事交给我吧。走了，我去大牢里搞定护卫长。我是来救你的。二殿下暗中买通我等绑架公主一事，已经快被查出来了。你若信不过我，再杀我也不迟。好，是你？你是如何得知幕后主使是本王？你们在公主的马身上下毒，露出破绽。现在博王府已经怀疑到你的身上了。我便是从他们口中得知了你的身份。那宝娜公主现在身在何处？
被他们救走了。那你其他同伙呢？为了取得博王府等人的信任，被我们联手给杀了。哦，也算是帮你封口了。你们朝廷皇室的恩怨权谋，我没有半点兴趣。但是当时你的计划大势已去，博王府的人已经开始怀疑你的身份，那公主已经不重要了。我如果不来赶着通知你的话，你的下场可就危险了。那你为什么要帮我？1万两黄金。啊？我教你一计明哲保身，脱离此险，保住你的性命和你父皇对你的信任。你有何计？我在取得他们信任的时候，告诉其主谋，明日会至南坡上的山神庙接应。换而言之，你只需要安插一个替死鬼即可。我允王府负责公主的行宫及马匹，就算有个替死鬼，一来动机难以令人信服，二来本王依旧脱不了干系。但有一个人极为适合，一切都取决于允王的心够不够狠了。郡主，所有的人都已经准备好了，马匹也备好，我们可以随时上山神庙抓人。出发前，我有几句话必须要说。此次我们要面对的是幕后主使，并非一羽之辈，而此行也必定凶险。但只要一想到还有你们的帮助，我便十分安心。我有信心，一定可以救出博王。郡主，你放心，马厩会永远陪在你身边，不会离开你的。但凭郡主吩咐。你们现在都听郡主的话，我的话你们还听吗？殿下，但凭主子吩咐。众人备剑，府外上马，随本王缉拿真凶。是，属下遵命。郡主，走，干嘛？干嘛拉我？你在这干嘛呢？我看我们家郡主，看什么看？殿下，这样出现，岂不惊动内鬼？放心，有人在替本王坐牢。博王哥哥，宝娜会好好反省的。本王终于有机会亲自送香囊给你。这一路真的是十分曲折，我一定会好好珍藏的。等下接纳真凶的时候，你不许离开本王半步，本王会不离左右，护你周全。可是陛下是说派你助我捉拿真凶的。听我的。这把剑是你惯用的，就请博王殿下好好保护我们。
闻言，你猜，一会儿上门的真凶会是何人呢？既然是内贼，那么一定是我们认识的人。在这儿等着，那些剑客想必马上就到了。等接到宝纳公主后，那些剑客一个不留。是。丞相大人，原来丞相大人才是绑走宝纳公主的真凶。我等奉博王殿下之命，在此埋伏。博王殿下和郡主已被放出天牢，此刻正在赶来途中。国王也来了。丞相大人，还是束手就擒，不要再白费功夫了。给我杀了他们！启禀陛下，允王求见。让他进来。是。宣允王觐见。你不是急着要求见朕吗？见了朕，怎么不说话？父皇，儿臣已经知道是谁策划掳走宝纳公主的。谁？是儿臣的岳丈。丞相所为吗？是。丞相为了打击博王，让博王失势，不惜处死下策。丞相盼能借公主失踪一事，让父皇严惩博王，以间接替儿臣争宠。好歹毒的心呐！竟让朕把自己的儿子关到天牢里。儿臣罪该万死。你是如何知道此事的？今早丞相来找儿臣，并说出全部实情。他要儿臣配合计谋，但儿臣岂能苟同？此刻，丞相正与贼人碰面，并把公主接回丞相府。他计划让儿臣把公主献给父皇，好让父皇认定是儿臣找回的公主，并立下大功。好你个静香！朕拜你为相，还和你结为亲家，你就是这样报答朕的？父皇息怒，是儿臣不察，被奸人所蒙蔽。你起来吧，起来。此事你算是悬崖勒马，没有跟敬降同流合污，欺君叛国，朕甚是欣慰。敬降此时应该正在博王的手里。马郡主昨日已经救出了宝纳公主，识破了贼人的奸计。今日朕就要命博王将计就计，救出内贼。父皇英明。朕只是庆幸你没有跟你的岳丈联起手来背叛朕，否则的话，朕是不会轻饶你的。儿臣对父皇岂会有异心？等博王抓回了敬降，朕即刻下旨，将敬降凌迟处死。这样，朕对大王也算有个交代了。
多谢父皇为珠帘救卒。下去吧。是，父皇。殿下，夫人慢点。你们怎么照顾夫人的？怎么能让夫人到处乱走？我方才在父亲府上同母亲他们聊天，突然来了一群禁军，把他们都抓走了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快想想办法救救他们。他们还说父亲现在已在天牢后斩了。本王救不了他。殿下，楚楚求求你，你再不救就来不及了。不是本王不救，这是陛下钦定的死罪。楚楚，楚楚，楚楚，夫人，夫人，楚楚，夫人，你还愣在这干什么？快去找大夫来！快呀！是。楚楚，楚楚，楚楚，你醒醒啊！来人呐！快来人呐！你何时来的？这来得早不如来得巧，差一点就听不到殿下对王妃的一往情深了。你要的东西我都准备好了，其余的本王再派人给你送过去。允王果然够慷慨。那这个就算是我的一点小小心意。这是断息散，入酒后服用，2个时辰内摸不到脉象，仿佛中了剧毒一般。虽然如今已经找到了一个替死鬼，但世人皆知允王殿下与丞相之亲，还不能完全打消殿下对你的怀疑。唯有再假装服毒，以命自清，方为上策。也许这瓶药还能让王妃回心转意，原谅殿下。你究竟是何方神圣？一个四海为家、爱钱、爱女人的风流男子罢了。告辞。昨夜太医来报，为了敬降叛国一事，有归自责，饮酒喝下了毒酒。二哥可尚好？脉搏一时全无，险些断了气。惊险之下，算是救回了一条命。哼，原先朕还对他和敬降是否有共谋存有疑心，如今看来，朕还确实误解他了。唉，此事到此为止吧。国王啊，是朕一时不察，让你被奸人所害，还入了大牢。你不会怪父皇吧？儿臣不曾有怨。甚好。只是没有料到此番，马摘星却立了大功。救你脱离了危险呐。是。此次的确有赖马摘星化险为夷。不仅如此，
宝娜公主平安后飞书回家，大王已对此事大为理解。你看他还允诺让当了数年质子的四皇子有贞回京，这一切嘛，都应该归功于马郡主，朕应该好好的谢谢他。哎，张甲在，这要送给郡主最好的绫罗绸缎，你去准备一下。是，陛下。儿臣代摘星，谢父皇赏赐。宝娜公主这次能明白事理，儿臣也深感意外。父皇，宝娜公主现今人在何处？此时吗？此时的宝娜公主就应该在你的博王府，找马摘星单挑去了。摘星见过公主，敢问公主是何事？为何如此大阵仗？马摘星，为了报答你的救命之恩，本公主决定教你射箭。我的箭术可是我父王和11个哥哥都说1等1的好，你可要好好看着。公主射得好啊！拍手啊！我精湛的箭术。这有什么好拍手的？公主的箭术还不如我强呢。从小到大，不管我做什么事情，所有人都称赞我是最好的。明明事实的真相并非如此，但身边的人都像着了魔一样，不惜都说谎哄我。公主的父王和兄长们是想好好的守护公主啊。我知道，在这世界上，只有2个人敢戳破虚假的表象，对我说真话。一个人就是博王。3年前，他不愿意和众人一样吹捧我的剑术，深深地打击了我的骄傲。因为他，我第一次有了想要努力的念头，就是为了想要获得他肯定的眼神。所以公主才把汉画、汉字学得那么好。第2个人就是你。怎么会？当初公主把绸缎当成鹊桥的时候，我还不是傻傻的陪着你一块儿演。当我看见博王把香囊送给你的时候，那是我第一次好害怕会输给一个人，所以我才故意动了手脚，陷害你。公主是天之骄女，无需跟任何人争输赢，你的父王跟兄长们便会把无上的荣耀放在你面前。是啊，好想回家，这里一点都不好玩。本公主在这里处处都不如人。马摘星，你要是敢把这些话告诉别人，我就……这是公主对救命恩人该有的态度吗？算了，反正你也可以在喜欢的人茶里放泻药了。那个时候，我真的好希望博王哥哥永远留在我身边。马摘星，我决定了，我要把博王哥哥让给你。毕竟你年纪比我大，脸蛋也没有我漂亮，身材也没有我窈窕。我怕博王哥哥跟你解除婚约以后，你会孤独终老一生。那就多谢公主承让。
启禀公主，马车已经在王府大门外候着，随时可以启程了。谢公主宽宏大量，成全友邦和睦。公主，一路平安。博王哥哥，你要是哪天大彻大悟，发现摘星姐姐没有我耶律宝娜好，欢迎你来找我入赘当我的小丈夫。摘星姐姐，你若哪天被博王哥哥给休了，我会快马加鞭地赶来安慰你，顺便庆祝博王哥哥成为自由身了。那公主可有的等了。走啦。终于把宝娜公主平安地送走了。看来郡主很喜欢本王送你的弓箭，到哪儿都不离身。本郡主的确很中意殿下送的弓箭。本王来看看弓弦有没有松了。宝娜公主在的这些日子，郡主辛苦了。想要什么，尽管开口吧。殿下送给我的香囊和弓箭已经够多了。其实摘星要的很简单，我只想要一份纯粹、真挚的情感，没有欺骗，没有谎言。刚才进宫，陛下为了奖励郡主，赐下了丰厚的大礼。还有一个好消息，大王决意既往不咎。真的？如此甚好，能接到兵，陛下恭庆之日便不远矣。气势如何？不让须眉。晋王，我乃马英之女马摘星，你等以卑劣手段暗杀我父，灭我满门，此举天理难容。陛下怕你对夔州城有所留恋，就瞒着你，给我们下了第二道命令，刺杀马英一家，只留马摘星一个活口。他日战场相见，我马摘星定取你项上人头，以报复仇。都怪本王被蒙在鼓里，没能阻止父皇。我永远都不能原谅自己，这是我们之前无法逾越的鸿沟。出来！你去啊！你快点！哎呦，我害怕。还是你去吧。你别磨蹭。博王殿下，都是我的错。我们就是想说，让你跟郡主可以重新过一个七夕节。殿下要责罚，就罚我一个人吧。新主子息怒。殿下，你就看在他们好心拿了巧果的份上，别辜负了他们的好意，就当今日我们两个一起重新过个节吧。
七夕已过，时光不可能倒回。只要跟殿下在一起，任何形式我都不在乎，哪怕是假装也好。假装？若能假装，本王倒希望我铸下的所有过错，都能假装没发生一样。殿下未免也太贪心了。摘星只是想跟殿下一起过七夕，殿下呢？像，非常像。这些巧果中，只有一个巧果里边有红线，所以你们两个人呢，要好好的选择一下。只有一次机会。若选中了，本王跟你就永远不分开。郡主选吧。红线，我就知道郡主跟殿下是天生注定的一对儿。海蝶，接下来呢，就是要把这根红线的一边系在郡主的小手指上，然后呢，再把另一边系在殿下的小手指上。这样，你们两个人就能百年好合，一生一世都不分开了。放萤火虫！哇，美不美？好多萤火虫，好美啊！郡主说的是对的，本王太自私。毕竟，善意的谎言跟自欺欺人是截然不同的。啊？你刚才说什么？我没有听清楚。肯定是摘星太过鲁莽了，不小心把红线弄断了。殿下，红线也只是迷信的传说，希望殿下不要觉得扫兴。断了就断了，没事。你们继续玩吧，我还有公务要忙。啊，怎么会断了呢？老实说，你是不是有事瞒着我？摘星，刺杀你爹的真凶是楚葵。你发烧了？怎么胡说八道的？我爹他活得好好的，昨天你不是还和他老人家一起吃了饭吗？而且，我爹还答应
我们两个可以成亲了。哼，他怎么会有事呢？狼仔，你清醒了吗？不要再顾左右而言其他。摘星，夏侯义死了吗？人家在皇城活得好好的呢，别咒人家。原来这8年只是一场噩梦。什么噩梦？你在说什么？没什么。